后支持一下我的作品。没有了。然后就这样吧，就好了，我说了，就反正就大家一定要去看一看这个 PV， 因为就是这个唱的就是我想对大家说的话，拜拜。吓死我了！哎，我没有打饱嗝了。是你们干的吗？是你们干的吗？为了让我不打饱嗝。我好害怕。是你们干的吗？为了让我不打饱嗝，就这样吓我一下。可是最近7月半了，怎么办？我本来说，就是农历7月10号，就是鬼门开了。就我觉得可能是我爸爸看见我在打饱嗝，然后就把那个弄下来，为了阻止我打饱嗝，一定是这样子的。我爸爸一直在暗中保护我。是的。拜拜。我没有打饱嗝了。